在这个教程中，将给大家介绍效果图制作中环境和背景的设置。首先，我们打开已经准备好的这个场景。这个场景比较简单，由一个非常高大的一个建筑和一个日光系统构成。我们先对当前的这个摄影机视图做一个测试渲染，了解一下当前的渲染效果。好，这就是这个场景默认的渲染效果。我们将利用这一个场景来介绍 3D Max 的环境光和它背景的这个显示。对于像这样的一个建筑外观效果图来说，环境光主要是指来自天空的这个散射光线，通常也称为这个天空光。在 3D Max 当中当我们创建了这个日光系统之后，同时就产生了两个光源，一个是太阳光，一个就是天空光。不过在这里，大家应该发现，并没有把这个天空光打开，因为在这个教程当中我们主要是想来观察这个天空光对这个建筑对象的影响。记住，在这个教程当中当我们说天空光的时候，其实就是指这个环境光。原因我在前面已经讲过了，为了让环境光照明的这个效果更加明显，我们需要做一些设置。这将使用 mandatory 的全局材质替换。在这个渲染设置对话框当中，我们进入处理面板，在这里激活这个材质覆盖。在这里，我们选择一个建筑和设计材质，好，把这个材质用实例的方式复制到这个材质编辑器当中，修改这个材质模板，我们把它修改成一个没有光泽的一个材质。接下来修改它的颜色，注意不要把它，设置成完全的白色。我们在这里把它的色值这个颜色的值修改为0.9。打开这个环境光遮挡。这个最大距离修改为1米。好，这样再对当前的效果进行渲染。好，从现在的这个渲染效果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建筑物表面的材质被统一为一个像白色的石灰的这样的一个材质。这样简单的一个材质效果，有利于我们对环境光的一个判断。好，我们先来看默认的这个环境光的效果。把这个渲染图像复制一份。现在我们激活这个天空光。对于像这样的一个高层建筑来说，它最大的一个环境其实就是整个天空。因此，我们就把这个天空光当成它的一个环境光。需要注意的是，如果这个建筑物本身它不是很高的话，或者说在这个高层建筑的底部的这几个层它除了接受来自天空的这种环境光之外，它还会接受来自地面的一些反射光，所以靠近地面的这一部，它的这个环境光里面的成分更加的复杂。好在
我们目前的这个角度，只要处理好天空光就可以了。好，现在可以看到，在打开了这个天空光之后啊，这个建筑物上面整体的这个照明提高了一个，它对建筑物受光面和背光面的影响是相同的。这就是环境光的一个重要的特点，因为它模拟的是来自四面八方的那种光线。好，这就是默认设置下 3D Max 的日光系统产生的一个天空光照明效果，还有一个天空的背景。在这里，我们也可以了解一下它的这个背景。当把这个天空光啊修改为 Mantle Ray 的这个天空光的时候，就会自动在这个环境和效果对话框当中的背景里面啊增加一个环境贴图。这个环境贴图啊，我们现在把它实例复制到这个材质样本球上，它主要用来定义效果图当中我们看到的这个背景，也就是现在图上看到的这个蓝天的这个效果。如果我们在这里不使用这个贴图的话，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天空的这个颜色会变成什么样子。我们会发现它是一个全黑的效果。由于 Mantle Ray 的这个物理天空啊，能产生一个非常真实的效果，所以在这里我们应该是要使用这个贴图的。好，这就是使用了 3D Max 这个日光系统，并把它的这个光源呢，把它定义为 Mantle Ray 的太阳光和天空光之后，自动产生的一个天空光和背景的这样的一个效果。我在前一个教程中曾经提到过，这个太阳、天光还有这个背景，这三者是相互关联的。太阳的这个照射角度的变化，会影响照明的亮度和颜色，也会影响背景这个天空的颜色。我们可以测试一下。现在我们把这个太阳啊，把它放在这个后面的这个角度，然后看起来是个逆光的效果。克隆一份，好，这个渲染效果出来之后啊，一定要关注三个方面的变化。首先是直接照明的变化，就是太阳光直接照射的部分，因为现在是一个逆光效果，所以我们现在能看到的就没有直接照明了。然后观察间接照明的一个变化，这里的间接照明呢，主要就是指天空光的这个影响。然后是这个背景天空，我们看到了这个颜色的一个变化，还有这里太阳的位置也被标注出来了。因此，我们说太阳、天光和背景是相互关联的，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设置，可以让我们在使用这个日光系统的时候啊，非常方便。好，现在我们恢复了这个阳光的照射角度。现在我们需要改变这个天光的色调，让它看起来啊更加蓝一些。好，我们选择这个光源。-0.3，现在可以看到这个渲染效果当中啊，物体表面的这个颜色蓝色的成分非常的明显。
可以再看一下暗部的颜色，这个蓝色的成分非常的明显。应该说，现在这个建筑，受间接光影响的部分，也就是没有被太阳光直接照射那些部分呢，它主要是接受了来自天空的这个照明，它应该让它更冷一点，也就是偏这种蓝色。但是由于我们在这里啊修改了这个参数之后，它同时影响了三个方面，就是除了天空光它这个蓝色的成分加重了之外啊，它的太阳的这个蓝色的成分也增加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直接光照的这个受光面呢，也有非常明显的蓝色。另外，背景的这个贴图啊，这个物理天空的这个贴图，因为勾选了这个选项，所以它也是跟这个天空光的设置是相关联的，所以整个色调一下子就变蓝了。所以在这里我们还要对它进行一些修改，首先是撤销这个太阳光的这个参数，让太阳光的颜色啊，还是保持一个比较白的一个颜色。这样加大受光面和背光面的这种色调的这个对比和变化。至于这个背景天空呢，还是保留现在的这样的一个设置，就让它偏蓝一点，这样看起来比较干净。好，我们复制一份这个图像，再来看看现在的效果。好，现在应该注意到。这个建筑物啊，它的这个受光面和背光面的这个色调差距已经拉开了。根据经验，这个背光面的这个蓝色的成分呢，是还可以让它强烈一些。在这里，我们将使用修改这个白平衡的这个色温，通过这个方法来进行修正。在这里把色温略微降低，啊，变成5000 K。好，测试这个效果。好，我们发现呢，在修改了这个白平衡的这个色温之后，果然增强了现在图像当中这个蓝色的成分。但有一点需要注意。它影响的是整个画面，我们注意到，被阳光直接照射的部分，整个色调啊，它也变蓝了。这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把握好这个度。我们需要对它进行一些细微的调整。主要的目的就是让建筑物的这个受光面呢不要那么蓝，而要强调这个背光面的这个蓝的效果就可以了。让背光面显得蓝一点啊，受光面不要太蓝，一定要有反差，否则你的这个建筑物啊看起来就不够硬朗。通常在做这些细微调整的时候，更多的就是凭一些经验呢。我在这里使用的办法是，想进一步增加太阳光的这个亮度，然后把这个天空光的这个亮度啊适当的削弱一点。总之，把这个受光面和背光面的这个反差呀，要把它显示出来。然后我们在调节一些参数的时候啊，我有一个小经验啊，简单的讲，就是修改参数的时候啊，胆子大一点，把数值变化加大，然后根据渲染的效果，再把它往回调，这样比较容易判断。因为如果你是一点一点往上增加这个数值，或者说，把数值调低的话，每一次的变化都不大，调几次之后你就比较疲劳了，可能对一些细微的变化你就感觉不出来，所以，往往在一开始的时候啊，把它的反差拉大，然后再往回调，这样的话，操作起来就更容易了。好，我们看看现在的效果。好，再看看现在的效果。建筑物啊，这个受光面跟背光面的这个反差已经拉大了。
相信大家也应该能够感受得出来，现在的这个效果看起来更加的硬朗挺刮。原来这个图啊，单独看的时候还可以，现在一对比的话，这个差距就出来了。整体啊，还是感觉发灰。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图像，我想大家都比较关心一个问题，就是说，像这些地方有没有曝光？啊，检测它有没有曝光啊？就是用鼠标右键点击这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 RGB 的色值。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并没有达到最白的这种状态。我们读它的这个浮点数也可以看到，连一都不到。这些地方是没有曝光的。通常在这样的一个材质条件下，表面的颜色，接近于白色，或者说这个 RGB 的这个色值啊，略微大于一，都是可以接受的。不要害怕有曝光的那种现象，小范围的、适当的曝光啊是允许的。我们刚才降低了这个天空光的倍增值，整个背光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颜色就暗下来了。但是背景天空啊，它的颜色也跟着降下来了，这是我们不希望看到的。在这个地方我们取消这项的勾选，这样我们就可以独立的控制背景天空，把它的这个倍增值啊。还记不记得上一次的设置，它的这个倍增值是三，我们把它恢复为三。这样，这个背景天空我们看起来它是处在一个倍增三的一个亮度级别，但是这个背景天空啊，它产生的这个天空光的照明，这个照明的这个作用呢，它的一个级别啊是一个二级。用这种方法来设置啊，控制起来呢就更加的灵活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目的就是要提亮这个背景天空的色调，可以看一下。OK，现在应该很明显，这个背景天空啊，它的这个颜色就变亮了。最后再把这个太阳的亮度啊，再适度的增加。好，渲染结束之后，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里的色值。这个是比较好的一个效果。毕竟，靠这些地方啊，应该是建筑物上最亮的地方，它一定要亮起来。就我们做图的时候啊，一定要注意，该亮的地方一定要让它亮起来。好，现在我们就基本上已经完成了。对这个天空光啊和背景的一个设置，注意，我们虽然多次修改了这个天空光还有这个背景的一些参数，但是整体上来讲，我们使用的还是这个日光系统啊默认的一个设置，在这个默认设置条件下，我们只能创建这种非常干净的、简单的这种照明效果和背景。如果想要这个效果更加真实，比如说天空当中还想让它出现云彩，那就需要我们自定义背景了。我们将在下一节当中介绍怎么自定义这个天空背景。现在我们把这个材质啊，还是恢复为原先给这个建筑物设计的那个材质，就是我们现在撤销这个材质覆盖。然后再来渲染这个效果。好，这就是恢复建筑的自身材质之后的效果。这一节的内容就介绍完了。